祝小伙伴们感恩节假期愉快 ，Happy Thanksgiving Long Weekend Holiday。大威德天天晨报，2024年10月13号周日，常春藤100专业 SET 培训，美国名校规划助力孩子晋级。还有一周即省选决战，各政党火力全开，力争在一个星期内博得更多眼球。NDP 一比省长今天将马不停蹄助选新西敏市和温哥华市，承诺要花更多的钱在兰里市建更多的地铁。21世纪已经快过了1/4了，绿党终于意识到要给科技投资，不能只关心环境了。只种树不发展的政策换不来更多的选票。食品价格是保守党关心的议题，通货膨胀让省民们已经入不敷出，更多的人需要食物银行救济，然而捐助的食物却越来越少。在现在执政党的领导下， BC 省越来越穷，人们连自己的厨房都不能保障，没有更多的银子帮助食物银行了。在这个感恩节团圆欢庆的时刻，总理小锄豆恐怕高兴不起来。一些联邦自由党议员正在酝酿着一场政变，据说来自加拿大大西洋地区和安大略省的一些议员正在起草一封公开信，正式要求小锄豆下台，为该党低迷的支持率负责。小锄豆今天正式提名他的选举活动总经理，这在感恩节假期的时候实属不寻常，一场血雨腥风将在联邦自由党内部爆发。据央视网报道，紫金山阿特拉斯彗星进入最佳观测期，太阳下山时向西边地平线附近看。紫金山阿特拉斯彗星是一颗长周期彗星，由紫金山天文台于2023年1月9日拍摄的照片中首次发现该天体。神选专栏每天早8点到晚8点，一直到周三，小伙伴们到社区中心提前投票啦！为 BC 省华裔的福祉积极发声，加油加油！今天也不休息。常春藤100教育专业 SET 培训，美国名校全程规划，助力您的孩子步入顶级名校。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